嫂子，这就是给风机长准备的房间，我现在就打电话告诉他你来了。不用，今天是我们结婚3周年纪念日，我想给他一个惊喜。啊。我们好久没……结婚纪念日还故意调班，跟我一起飞疆场，你就这么不想回家啊？我可不想见到他。我跟裴云芷已经大半年没有性生活了，他每天抱我妈端屎端尿，我一靠近他就难受。他身上那股味道，恶心。3年前，我是最优秀的王牌机长云英。爷爷，撤侨行动圆满结束，幸不辱命。如此极端的雷雨天气 ，A 国的飞机都不敢起飞。好，不愧是我孙女儿。风静母亲意外车祸瘫痪，我为替她照顾母亲，放弃事业。为了不让她为难，我隐瞒了云英的身份。我为你照顾瘫痪的母亲，换来的却是你一句恶心。阿信，我知道你的委屈，要不是因为你妈瘫痪在床，你也不会娶裴云芷。我记得你以前一直说想要娶一个像我一样能和你并肩蓝天的飞行员。七七，你跟裴云芷不一样，你是我见过最优秀的女飞行员，只是我不能拖累你。娶我就是为了不拖累别的女人。好了，不说这个，我陪你过结婚纪念日，走吧。好。我愿意，不怀疑，不哭泣，不畏惧，不逃避尖酸的耳语，去甜蜜，去开心，去释放了不被祝福的委屈。把定义，把打击，把想终于的话用幸福忘记，在你怀里不会被遗离。风静，我们离婚吧。风静，我们离婚吧。你不就是觉得我没回去陪你过结婚纪念日吗？我是在工作，你能不能别无理取闹？我很忙，有什么事回去再说。裴云芷毕竟只是个家庭主妇，认知有限，不了解飞行员的工作性质，只会抱怨。这样吧，今天晚上我给你过一个难忘的结婚纪念日，让你好好放松放松。还是你理解我。下了飞机我跟你说，有家店特别好。谢谢你始终在我身边支持我。我会永远与你并肩蓝天，我的机长。各位乘客，欢迎乘坐本次航班，我是本次航班机长风静。准备起飞。七七，你怎么了？我肚子不舒服。乘务长，进来一下，七七要去上卫生间。好的。
位乘客，飞机现在遇到气流颠簸，请大家不要离开座位，洗手间暂停使用。怎么办？孟副驾还没回来。搞什么鬼？不好，有个行李要掉下来，不会砸到他们吧？方机长，你不能出机舱，这是违规的。姐姐，阿基，大人救命！阿基，孟副驾，方机长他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方机长，方机长，孟副驾，机长现在昏迷不醒，全机人员性命只能靠你了。我不行，我一个人救不了回家。我也不想死。保佑我！驾驶室的门关了。方机长，我清醒了，现在该怎么办？驾驶室的门从外面无法打开，现在我们能靠它，只有自动驾驶了。是发动机故障。启航2539，呼叫塔台。启航2539，呼叫塔台。启航2539有消息了吗？这位是领空工业新上任的沈总，最年轻的天才工程师。启航2539就是他设计的，还不快说，飞机联系上了没？启航2539，呼叫塔台。塔台收到。飞机2539，飞机什么情况？启航2539，现在发动机故障，机体不稳，请求紧急迫降。启航2539，跑道36所，可以降落。收到，我会安全带启航2539回家。这样强对流的天气，加上发动机故障，安全降落的可能性几乎为零。飞机上还有上百条的人命啊！这无异于从死神手里抢夺生命，大家要做好心理准备啊！曾经有一个人可以做到，可惜他已经辞职了。启航2539，安全降落了。什么？什么？这种极限的降落，能做到的只有曾经的王牌飞行员云鹰一人。可是，他1年前就辞职了。啊？你说的是那位世界第一的王牌飞行员云鹰？他的档案也被封存，根本没人知道他的身份。云鹰？各位，我是华夏机长，代号云鹰，负责本次撤侨行动。我来带你们回家。启航2539，请靠停机坪等候，医疗人员正在前往救治伤员。是你回来了吗？女士，我们这就送你去医院。等一下，她肚子疼，先救她。可是这位女士头部受伤，出血严重，头部受伤严重的话，会有生命危险。裴云芷，你怎么在这？阿七，我怀孕了。我是启航2539的机长，七七肚子里的孩子要紧，先救她。有些牵挂。丑得像伤疤，越是不碰它，越隐隐的痛。好痛！她是我老婆，出了什么事我负责。她肚子孩子要紧，我们走。我不害怕，就让时间给我们回答。如果忘了，泪不想落下。那些幸福啊，让它替我到达。云鹰，真的是你。
你醒了？你是？得有个先接近他的身份。学姐你好，我是启航新入职的实习飞行员，领导安排我送您到医院，确保您一切平安。学姐？你认识我？我在航空大学见过你，我是你学弟。太好了，琪琪，孩子平安无事。可是我一个单亲妈妈，怀孕还要被停飞，我一个人怎么照顾宝宝？我怎么给他养大？我害怕。琪琪，你安心养胎，我会照顾你们母子，不会让你们吃苦的。你放心，你的孩子就是我的孩子。哎，宝宝踢我了，你要不要听听？宝宝，这是风爸爸。风静，不如明天我们就去民政局离婚，我好早点把风太太的位置让出来，成全你们一家三口。你胡说什么？我跟七七什么事都没有。昨天你就因为结婚纪念日的事跟我闹离婚，现在又跑到医院来胡搅蛮缠，你闹够了没有？嫂子，你是不是误会什么了？我是阿金的副驾驶，朝夕相处都是我的工作。哥，赶紧把你老婆叫回来，给妈换尿布。妈拉在床上，臭死了。云芝，我知道你生气是因为爱我妈24小时都要照顾我，别闹了，快回家啊！风静，那个深爱你的裴云芷，被你留在3万英尺的高空上，再也回不来了。我会让律师把离婚协议寄给你。云芷，你认真的吗？云芷，你认真的吗？云芷，好痛啊！七七，你没事吧？没事的，阿金，都怪我，让嫂子又误会了，害得嫂子要和你闹离婚，不然你以后别管我们了吧。七七，当初我妈车祸是陈深顶我的班，后边才出事故丧命的，照顾他的妻儿是我的责任。至于云芷那边，她离不开我，你不用在意。哎，你要不这样吧，我替你选择一个结婚纪念日礼物，你拿去哄哄嫂子，毕竟你还要靠嫂子替你照顾你妈妈。七七，云芷要是像你一样善良就好了。走吧。谢谢你送我回家，你可以走了。学姐，头部撞伤需要观察24小时，我不能走，我必须送你回医院，这是我的工作。我进去收拾好行李就出来。好，我等你。赶紧去给我妈换尿布，臭死了。你是她女儿，你不会换吗？这些平时不都是你做的吗？换完赶紧去做饭，要4菜1汤。昨天的外卖难吃死了。哎，我跟你说话，你是聋了吗？我是回来收拾行李离开的。我跟你哥已经离婚了，谁爱做谁做，我不做。裴云芷，你搞清楚，我哥娶你回来是为了让你照顾我妈，照顾我的。你还不知道吧？孟七七姐是我哥的白月光，要不是我妈瘫痪了，我哥可是机长，哪里轮得到你？哎，那就把你哥还给孟七七，我不要了。我会告诉我哥的，你等着，我哥最宠我了。你这么对我，别想让我哥轻易原谅你。哼！
哥，裴云芷说他跟你离婚了，要现在收拾东西走人，你快回来啊！什么？他真的要跟我离婚？阿季，致未来的风静，真羡慕你娶到了全世界最好的老婆。你一定要好好对她，不然我绝对不放过你。她的手很漂亮，不要让她做家务，她喜欢仪式感，一定要每年陪她过一次结婚纪念日，给她制造浪漫，永远爱她，对她忠诚。云芷，如果我婚后哪一点没做到，那你就离开我，永远不要原谅我。好，我听你的。别以为你离家出走，我哥就会去哄你。你也不照照镜子，看看你那黄脸婆的样子，你以为你是七夕姐那么有魅力的女机长？你去哪儿？这妈，裴云芷，我妈这样你看不到吗？啊！我在天上那么辛苦，为了这个家，为了你辛苦飞行，你就这么照顾我妈的？这一年365天，你和我在一起的日子，连5天的零头都不到，你好意思说是为了我？你才是他亲儿子，你也嫌脏嫌累，不肯动手，何必要赖着我一个前妻子伺候？够了，你不就是因为一个结婚纪念日，年年都有，哪年过不是一样的？别闹了，嫂子，你消消气。这是我跟阿进特意为你挑选的结婚纪念日的礼物，这个味道的香水是我用惯的，阿进特别喜欢。平时都喷喷，盖着你身上阿进恶心的屎尿臭味。还是留着你以后自己用吧。裴云芷，七七好心给你挑的礼物，你什么态度啊？你走吧，走了就别回来。下车！下！风静，你不过是比我运气好，早几年而已。现在你出局了，什么意思啊？你谁呀？你跟裴云芷什么关系？啊？阿进，怪不得裴云芷要跟你离婚，原来是出轨了。裴云芷，裴云芷！谢谢你，你走吧。哎，我要24小时。我知道，你是在医院听见我和风静的话，所以担心我出事。你放心，我不会再为他难过了。我现在还有更重要的事情。有需要，你可以随时找我。
没有问题。你会需要我的。老爷，孙小姐回来了。爷爷，当年我为风静辞去飞行员工作，爷爷气得和我断绝关系。爷爷，对不起，我让您失望了。我和风静已经离婚了，我这次回来就是想请求您恢复我的代号。我想重回蓝天。好，回来就好。你奶奶是华夏第一位女飞行员，她临终前最大的愿望就是组建一支王牌试飞队，试飞出最极限的数据，让华夏的航空制造引领世界。云芷啊，你是华夏优秀的飞行员，现在这个任务要交给你了。保证完成任务。好，我这就通知领空公司，宣布裂空计划重启。小沈啊，你这个天才工程师有搭档了。云鹰归队，重启裂空计划。收到。学姐，我就说你会需要我。我太高兴了。董事长，我们收到启航2539乘务长的举报，风静在飞行期间违规离开驾驶舱，才导致了后续的飞行事故。这件事情我知道，当时我就在启航2359上。你是云鹰？能在发动机故障和强对流雷暴天气情况下完成极限降落的，果然只有你。经理，我回来了。太好了。那董事长，风静要如何处理？毕竟他是您孙女儿的丈夫。当初因为你的关系，我才破格提拔风纪，成为了机长。云芷，这件事情就交给你处理吧。曾经，我曾幻想过，未来能够和风静一起共享蓝天。是我瞎了眼。一个为了一己之私，罔顾全机组人员性命的人，就应该永久停飞。什么？我被永久停飞了？飞机明明开了自动驾驶安全区了，凭什么停飞我？我要见董事长。见谁都没用。我告诉你，这就是董事长亲自下的决定。不仅是启航，全国没有任何一家航空公司会再给你飞行机会。你走吧。怎么样？我被停飞了。王牌飞行员云鹰复出，重启裂空计划。阿金，你是启航最年轻的机长，只要你能够选上，还有谁敢禁飞？云鹰，华夏历史上最优秀的飞行员。我一直有个梦想，
就是能和他并肩而立。我一定要选上。你一定可以的。好多人啊，哥，等你被云英选中，加入裂空计划，到时候成为王牌飞行员，叶云芷来找你和好，你可千万不要答应，就让他后悔去吧。夫人，我是不会和云芷离婚的。她把咱妈照顾得这么好，也很爱我，她会回来的。她永远是你大嫂，我以后不想听到你说这种话。让她回来也行，她伺候妈确实比护工用心，不过也就这点用，比不上我们七七姐的一根头发丝儿。云英来了。好。云英竟然是位英姿飒爽、气质卓然的女飞行员。裴云芷是云英。云芷，云英竟然是位英姿飒爽、气质卓然的女飞行员。切，什么女飞行员啊，只不过是我哥的前妻而已，为我们封家净身出户的弃妇。哼，云芷妹妹不会是后悔离婚了吧？专门跑来捣乱破坏裂空计划报名的吧？今天可是我哥的大日子，我看他敢！哼！裴云芷，你个怎么甩都甩不掉的狗皮膏药！今天这个地方是你能来的吗？在场的可都是航空界响当当的大人物，赶紧给我滚出去！你这无所事事的小太妹都能来，我凭什么不来？你云芷妹妹，这个场面确实不是你一个家庭主妇应该来的。你在这儿撒泼打闹的，会影响到阿沁的。云芷，这里不是任由你胡来的地方，你闹脾气也要有个限度，快回家。风静，你未免有点太自恋了吧？切，你装什么呀？不是为了我哥，难道还能是来参加裂空计划报名的？是啊，怎么了？你一个只会洗衣做饭的家庭主妇，恐怕连什么是裂空计划都不知道吧？赶紧给我滚出去！扰乱报名仪式，我要你吃不了兜着走！我要是走了，这裂空计划可就无法重启了。黑云芷，你装还装上瘾了是吧？你是不是还想说你是传奇飞行员云英？如果我说我就是云英，你给我适可而止吧！云英是我的偶像，今天这场报名关系到我能不能进入他的团队，不要再闹脾气了，给我出去！可笑，你竟然说我是你的偶像！该走的人是你，我劝你别白费力气，以你的资质，选不上你。站住！还给我！土包子就是土包子，连这种没有品牌的破机械手表都当个宝似的。哎呀，也是，像你这种穷酸货，你就只配戴这种破烂儿。这是我奶奶留给我的遗物，我劝你赶紧还给我。啊，遗物啊，那看来很重要了。夫人，别再闹了，把手表还给你嫂子。哥，你可别被他给骗了，他在我们家待了3年，你什么时候见他戴过？我看呢，说不定就是那野男人买给他的。风然，这是我奶奶留给我的遗物，对我来说很重要。如果你敢损坏它，我一定会让你付出代价。是吗？那你就跪下来求我呀，多磕几个响头，我高兴了，说不定就把这破手表还给你了。你休想！你居然还跟我动手，想要是吧？你去捡吧！不要！
学姐，云芝，小九九住进你的灵魂，接住你在每一个脆弱的时刻。I'll find you。学姐，没事吧？没事。这样都没能弄死他。没事吧？有没有受伤？放开他，离学姐远一点，你只会给他带来伤害。我们两个人的事，轮不到一个外人插手。你有什么资格说慕白？我和你已经离婚了，你对我而言，不过是一个陌生人罢了。云芷，这位沈先生好像也只是一个小小的实习飞行员，连报名今天的资格都没有。你把他带来是为了让阿静吃醋吗？干什么？怎么，这就心疼了？孟七七刚才故意把我从2楼摔下来，我只给了她1巴掌，已经很便宜她了。七七怎么可能干这种事？云芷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但是你没必要往我身上泼脏水吧？就是，明明是你自己非要抢那个破手表才掉下来，跟七七姐什么关系啊？我看呢，你就是想要演苦肉计，好让我哥心疼你。好呀，那我们就把监控调出来看看。不行，不行！孟小姐既然什么也没做，为什么不让查监控？你在害怕什么？清者自清。云芷，你污蔑我没关系，但是你看今天猎空计划报名这么大的一件事情，等下云英和领空工业的沈总都会到场，你再这么闹下去，会连累阿进的。就算沈总到了，也不会任由你们颠倒黑白。你一个无权无势的实习生，也配揣测沈总的想法？我哥可是优秀机长，沈总不向着我们，难道向着你们两个下等人？风然，你其他地方一无是处，狗眼看人低的本事倒是不行。学姐，不用跟他们废话，我已经安排人去调监控了。监控？你有什么资格去调监控？不要到时候云芷没保住，连累你自己也被赶出去。黑云芷，离了我哥，你这种黄脸婆也就只能找到这种货色了。你嘴巴放干净点，我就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他这样的小白脸，连给我哥提鞋都不配。我小白脸？裴云芷，你就算是跟我赌气，也不用找一个地位和身份都不如我的人吧？他能给你什么？只要学姐想要的，我都能给。哼，说什么大话！你不过就是一个连正式飞行执照都没有的废物。我劝你们还是赶紧离开吧，等一下沈总和云英都要来了，知道你们在这里闹事，阿进也保不住你们。是谁敢在报名处闹事？就是他们两个在现场闹事，你一定要好好处罚他们。沈总，沈总啊！王主管，您认错人了吧？他不过是一个飞行实习生。闭嘴！怎么可能会认错？这位就是领空工业的陈总。他怎么可能是沈总？你也不用怪他们，毕竟在他们眼里，我只是个小白脸。你们好大胆啊！竟敢对沈总不敬！阿金，我得罪了沈总，他会不会报复你，不让你参加这次的选拔呀？沈总，刚才是我冒犯了您，不好意思，大人不计小人过。风机长还真是能屈能伸。为什么慕白要对我隐藏身份？沈总，你要的监控。不行，绝对不能让他看到监控。其他事情我可以不计较，但我不允许你们任何人做伤害学姐的事儿。孟七七，你口口声声说我诬陷你，现在监控到了，
谁说谎，不问便知。阿金，我突然肚子疼。姐，送你去医院。站住！今天的事没说清楚，谁也走不了。明芷，别无理取闹。要是他肚子里的孩子出了什么事，你负得起责任吗？你放心，他肚子里的孩子绝对不会有事。我看他更像是做贼心虚吧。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狠心了？风大机长，要是不放心的话，不如我把行医叫过来，好好给孟小姐诊一诊。不行，要是医生来查出我并没有怀孕，不用了，我好多了。阿金，你放我下来吧。你确定你没事吗？孟七七，你这肚子可真是懂事，一会儿疼着要进医院了，一会儿听到医生要来就不疼了。这疼与不疼，怎么比开关还灵验？既然你没事，那我们继续吧。不行，放监控。你竟然这么欺负学姐！怎么回事？后面的监控呢？硬盘设备坏了，只能看到这儿。去查查，还有没有其他监控啊？裴元芷，我没有你那么好命，有沈总处处护着你，但是你今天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污蔑我推你，你总该给我一个说法吧？沈总，裴云芷就是个毒妇，她连七七姐这样的孕妇都不放过，你可别被她骗了。学姐的人品我比你清楚，轮不到你在那说三道四。哼，说你到底什么关系啊？你口口声声说我出轨，看你也干净不到哪里去。心脏的人看什么都脏。那你告诉我，为什么非要跟我离婚？因为我不爱你。不可能，肯定是他故意气我的。你放开我！放开你的脏手！你根本配不上学姐。保安，把他们三个全部给我拉出去！哎，散了！不好意思，让你看笑话了。我离婚不体面，还把你牵扯进来。没事，学姐，只要你需要我，我就会在你身边。他对你很重要，幸好他没坏。谢谢你，慕白，你帮了我这么多，我实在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。如果学姐非觉得欠我一个人情，那就把我留在你的身边，跟着你一起学习飞行，好不好？不过你明明是领空工业的总裁，为什么要对我隐瞒身份？如果我说了，你会觉得我接近你是为了领空，但是我是有私心的。私心？什么私心？你很快就知道了。喂，爷爷。小芷，猎空计划报名应该结束了吧？今晚爷爷给你准备了惊喜，记得去叶特酒吧 VIP 1号房。叶瑟，阿沁，云芷运气真好啊，这还没和你离婚呢，就攀上高枝了。裴云芷就是个扫把星，还好没影响我哥报名。七七姐，你当时就应该让他摔死。风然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没说什么。七七，云芷她从2楼摔下去，到底跟你有没有关系？哎呀，哥，七七姐她又不是故意的，
而且裴云芷他自己不看路，非要抢那个破表，他摔下去是他活该。冯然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云芷她是你嫂子，你们就算再合不来，你也不该说这句话咒她。还有你，七七，我以为你温柔善良，可我真的没想到你居然会推云芷。阿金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哥，你也别光说我们了，难道你就对他很好吗？要真是这样，他也不会跟你离婚。我可不想见到他。我跟裴云芷已经大半年没有性生活了，他每天抱我妈端屎端尿，他身上那股味道，恶心。等一下，他肚子疼，先救他。你说的对，我确实对他不好。阿金，你要去哪儿？我去接他回家。我去接他回家。阿金，你不能去。阿金，你快看，云芷真和沈总在一起了。他难道一点都不在乎你吗？哥，他都和沈总在一起了，怎么可能会跟你回家呀？真不知道沈总是怎么看上这个黄脸婆。够了！我不想再听到他的消息。阿金，裴小姐，晚上好。这是裴总让我为您准备的惊喜，庆祝您脱离婚姻的苦海。爷爷居然这么吵！啊，姐姐，来，姐姐喝。姐姐这样舒服吗？啊，对对对，好。姐姐，这比方倩那个混蛋强多了，我真是眼瞎了。上来的怎么长得这么像什么吧？都给我滚出去！走走，别走啊！别走！你不是要找男人吗？你要等男人来。不愧是爷爷选的，我很满意。怎么是你啊？不然你以为是谁？男模，还是风镜？你别胡说，我喝醉了。我要回家。阿锦，你别喝了，明天还要参加内部策划选拔大赛呢，你不要因为云芷的事情惩罚自己啊！别管我！阿锦，云芷，你当我死了吗？我还没签离婚协议，你他妈就给我戴绿帽子！你自己和孟七七不清不楚，又有什么资格说我？云芷，你别误会我们。我知道沈总条件好，你会心动也不奇怪，但是你跟阿金毕竟有3年的感情，你这样子也太……我就知道，你跟我离婚，跟着他就是因为他有钱是吧？裴云芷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随便了？
你方静都在外面跟别人搞出私生子来，你凭什么说我随便？明明伤我最深的人就是你，你凭什么用一副为我好的语气来教训我？我有私生。你要是再敢纠缠学姐，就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她想要的真心你给不了，自然会有人给。没事了，有我在。石墨白，你是不是觉得我很傻，为那样一个人放弃了一切？不会的，学姐为了自己喜欢的人付出一切，很勇敢，一点也不傻。可到头来，他还是不爱我。那是他不懂得珍惜。如果换作是我，我不会让你受到任何伤害。是吗？我怎么听不懂？3年前，你在撤侨行动中将我救下，从那时起，我就喜欢你，只是还没来得及表白，你就舍弃了一切，嫁给风静。你为了风静委屈自己，我都快要疯了。现在，你终于离开他了，能不能给我一次机会？怎么关键时刻睡着了？Would we ever be close, you and me? Oh, wherever you are, whatever you want. 慕白他竟然喜欢我，可我刚结束一段痛苦的感情，我不想再重蹈覆辙。既然我无法给他回应，那就到此为止吧。阿金，只要你能拿到第1名，成为云鹰的副将，以云鹰在航天领域的地位，我们一定能解除禁飞令。好。还好今天可以加主观赛，我今天一定要亲眼见到我哥拿到第1名。裴云芷，他怎么在这儿？竟然连不合适跟个笑话一样。裴云芷，你还真是阴魂不散，怎么？难道被沈总抛弃了？又想回来找我哥，纠缠我哥，跟他和好？臆想症也是一种病，在治脑子之前，你最应该做的就是劝你哥把离婚协议签了。裴云芷，今天这场合不是你可以胡闹的。你要想求得我的原谅，等我选拔成功再说。我们出去。风静，你未免脸皮也太厚了吧？我出现在这里和你一点关系都没有，起开，别影响我工作。工作？今天来这里参加选拔的，至少都是职业5年以上的副机长。云芷，你连飞机都没摸过，你说的工作，该不会是场地保洁吧？过来啊！别在这丢脸了，走吧。放开！你放开！你有什么资格让学姐离开？睁大你的眼睛看看，学姐的工作到底是什么？考官不是云鹰吗？怎么还有裴云芷？裴云芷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们对学姐真是一无所知。裴云芷，你还真是厉害呢，能让沈总帮你走后门拿到考官证。云芷，就算你走后门弄来了考官证又怎么样？你知道 Mayday 是什么吗？内外侧外滑怎么操作？设计师计算出的飞机飞行的限制条件又是什么？你连这些最基本的飞行知识你都答不上来，今天来的都是飞行员里面的翘楚，你这样的人来给我们当考官，不是对我们职业的侮辱吗？就是，他什么都不懂，凭什么给我评分？这种走后门的人不配待在这里，滚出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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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赶紧走，走啊！
颜值，就算你攀上了神族又怎么样？你一个一无所知的黄脸婆，就比不上我半分。一个刚实习的飞行员都能够倒背如流的东西，也值得你炫耀。Mayday 是最高级别的求救信号，内策划就是向盘旋方策划，反之就是外策划。至于你说的限制条件，在行业内叫做飞行包线，并不是设计师算出来的数字，而是试飞员一次次贴近极限测算出来的安全距离。你身为副驾，连这些都能搞混吗？孟副驾，在开口嘲讽别人之前，麻烦先想想，为什么你连初审都不能过，又怎敢开口考别人？云芷，他什么时候学会这些的？莲芷，你为了跟上阿健的步伐，真的是煞费苦心啊。但是，就算你会理论知识又怎样？你连操作杆你都没碰过，有什么资格当我的考官？学姐比你们在座所有人都有资格，她的真实身份是云英。学姐比你们在座的所有人都有资格，她的真实身份是……我有没有资格？不是你一个连初审都没有过的副驾可以说三道四的。你够了，云芷，琪琪说的也没错，你只不过是一个会洗衣做饭的家庭主妇，你有什么资格当我们的考官去评判我们在场的人？学姐为了你放弃一切，洗衣做饭当家庭主妇，还照顾你瘫痪的母亲，你这样作践的，这么没良心的？裴云芷为封家做的一切，那是他心甘情愿的。今天我们就事论事，你根本就不会开飞机，凭什么有资格做我的考官？还是说沈总，你要滥用职权？风静，你还是人吗？在你眼里，我所做的一切都是理所当然的，是吗？我当初怎么会瞎了眼，看上你这样的烂人？好，既然你那么笃定我不会开飞机，那你敢不敢跟我进模拟舱比试一把？谁输了，谁就滚出这里。知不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？我当然知道，还是说风机长怕了，怕当众输给我，丢了面子。比就比，我哥怎么可能会比不过你一个只会洗衣做饭的家庭主妇？阿进，选拔快开始了，再不把云芷赶出去，被云英看到会影响你的选拔的。好，我比，但裴云芷，你可不要后悔。为了确保公平，我会让刘机长在所有考核之后对你进行单独考核。风静，该后悔的人是你。实操考核为手动完成3次，极限过时速机动循环。考核开始。有些人呢不自量力，非要和我哥比，一会儿输了可别撒泼，说我们欺负他。1%是所有参赛选手里偏差最低的了。1%而已，连我训练的及格线都达不到。你吹什么牛啊？别说1%，就算你能启动飞机，就算你家祖坟冒青烟，那就睁大你的眼睛，好好看清楚，什么是真正的试飞员。云芷，现在认输还来得及，你真去了，只会在大家面前出丑，颜面扫地。我的事情用不着你操心，风机长还是好好想想，一会儿输了要怎么收场。你根本不知道学姐的真正实力，结婚3年，你从未了解过。她是我妻子，我不了解她，反倒是沈总3番4次的插手我们夫妻之间的事情，这不合适吧？夫妻，是你迟迟不肯签离婚协议，单方面纠缠学姐。现在你在学姐面前，还不如一个陌生人。我跟她之间只是有点误会，云芷为了我都愿意学习那些枯燥的理论知识，还总是想方设法的接近你。她这么爱我，
绝对不可能离开我的。你可太自信了。学姐就算爱过你，但你带给她的只有痛苦。今后有我在，我会好好保护她。你考核开始。原来裴元芷根本就不会启动飞机，刚才还大言不惭，哼，现在露馅了吧？裴元芷就是个家庭主妇，在家相夫教子就够了，非要不自量力出来装什么飞行员，真是自取其辱。他这么丢人现眼，这就是你的，好好保护他。学姐远比你想的强大，因为你从来没给过信任。仪表盘存在 0.3 度位差，已手动调试完毕，符合起飞标准，可以启动。原来他在调试仪表，这么微小的数据误差，他一眼就能够看出来。只有曾经的王牌机长云英能做到。难道他真的是云英？怎么可能？云英那么厉害，一定是个男的。也对，不过云芷居然会驾驶飞机。哼，刚才能顺利起飞，肯定是瞎猫碰上死耗子。考核他肯定过不了。七七姐说的对，她一个只会做饭的保姆，怎么可能会启动飞机？我看她刚刚就是演的。1%！这真的是真的吗？真的，还在降呢，简直不可思议！0.1%，0.1%，这怎么可能？连云英上次公开考核，动作偏差都只有 0.3%，云芷她居然只有 0.1%。这不过是学姐的正常发挥而已，做好滚出去的准备了吗？学姐，没想到时隔3年，你的技术又精进了。裴元芷，0.1%的行动偏差，连云英都做不到。你一个从来没有开过飞机的家庭主妇，怎么可能做到？你不行，不代表别人不行。少狡辩！一定是沈总买通了刘机长，在暗中给你调了数值。没错，他怎么可能比云英还厉害？一定有黑幕！有黑幕！黑幕！有黑幕！闭嘴！他怎么可能作弊？他就是云英。什么？云芷就是云英？什么？云芷就是云英？这不可能！云芷啊，你跟我在一起这么多年，为什么一直不告诉我你就是云英？我当初不告诉你，是为了不给你压力。可你呢？这3年里，你有想过了解我吗？你有认真听过我说话吗？当我想要跟你坦白我的一切的时候，你给过我机会吗？阿金，周末东郊有展览，是我最喜欢的。我对你们这些家庭主妇的东西不感兴趣。不是的，是航展。不用这么费尽心思的讨好我，照顾好我妈，比什么都强。我睡觉。我为了你，甘愿放下我的一切，照顾你们一家。可你呢？嫌弃我身上一股老人味，对我百般疏远，又和孟七七纠缠不清。你有想过我的感受吗？对不起，云芷，以前是我忽略你了，但我保证，以后我绝对不会做任何伤害你的事。请你再给我一次机会补偿你，好吗？补偿我？你对我最好的补偿，
就是立刻签下离婚协议。我再也不想和你有任何纠葛。云芝，我的考核结果是所有参赛者里最好的，就算你现在闹脾气，到时候我成为你的副驾，我们还是会一起合作的。我做了这么多，好不容易让他离开阿健，阿健居然还不放弃他。哎，我还没比呢，你怎么就那么确定是你？沈总，就算你是领空工业的沈总，但你作为飞行员，不过是一个实习生。我劝沈总还是不要为难自己，到时候传出去，对领空名声不好。是吗？那就比比看，看我怎么赢过你的。慕白，你不用。学姐，这回我不会再把你放走了。实操考核为手动完成3次，极限过时速机动循环。裴云芷啊，没想到沈总能为你做到这个地步，你还真是好手段。云芷，沈慕白不可能赢过我，他上去只不过是自取其辱，你的副驾只会是我。话别说得太满，结果如何你说了不算。考核开始。我说过，他赢不了我的。那可未必。我操！我去，他真是实习飞行员？这怎么可能？他不是实习飞行员吗？实习生又怎么样？慕白的天赋远高于你。学姐，怎么样？没让你失望吧？风大机长，我这实习机长怎么就赢过你？看来你这优秀机长也不过如此。我现在宣布，本次飞行员选拔，副驾为沈慕白。阿健，难道我们要放弃最后的复飞机会吗？学姐，等我一下，我去开车。干什么？放开我！裴云芷，就算你是云印，沈慕白也不会对你动心。他堂堂一个领空工业的沈总，怎么可能看得上一个结过婚的女人？不过是跟你玩玩罢了，迟早会把你抛弃。那又怎么样？他比你年轻，比你有钱，就算是玩玩，我也乐意。你别忘了，我还没签离婚协议，你还是我的妻子。妻子？你什么时候把我当成过你的妻子？是你嫌弃我的时候，还是在你抛下生病的我，送孟七七去医院的时候？啊！我跟七七清清白白，反倒是你早就跟沈慕白勾搭在一起了。无所谓了，反正我跟你已经离婚了。我不同意。只要你现在跟我回去，你做的一切我都可以不计较。还你不跟我计较？风纪，你这样只会让我更恶心。恶心？那你当初专程跑去国外爬我床的时候，怎么不觉得恶心？你混蛋！告诉我，你跟沈慕白究竟到哪一步了？他有没有碰过你啊？干嘛你放！学姐，你先上车，这里我来处理。裴云芷，风纪，你再敢纠缠学姐，我让你生不如死！沈慕白，别以为你身份高，你就可以抢别人的老婆。告诉我，云芷不过是利用吸引我的注意力罢了。等他气消了，他迟早会回到我身边。好啊，让我们拭目以待，看看学姐会不会跟你这个只会伤害别人的人复合。你。
学姐，怎么了？后备箱有东西给你。这是我为了庆祝学姐重返蓝天准备的惊喜，喜欢吗？喜欢。你怎么知道我喜欢杨桔梗？只要是学姐的一切，我都会记在心里。跟风静结婚3年，他从来不在意我的喜好，可是慕白却这么上心。慕白，你那么用心的给我准备惊喜，我却又把你卷入到我和风静之间。对不起。学姐不用跟我说对不起，能在你需要我的时候出现，就已经很幸运了。而且，应该说对不起的是他们。我以后一定会好好保护你。没关系，你不用立刻回答我，我都已经等了3年了，我可以继续等。或许我应该往前看了。我们在一起3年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你就是原因？我当初不告诉你，是为了不给你压力。可你呢？这3年里，你有想过了解我吗？你有认真听过我说话吗？当我想要跟你坦白我的一切的时候，你给过我机会吗？难道你真的对我失望了吗？阿沁，你还好吗？云芷，是你吗？怎么是你？阿沁，不是我还能是谁？裴云芷吗？他早就和领空的沈总勾搭上了。闭嘴！不是的，不是的。阿沁，裴云芷他不会回来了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你对我那么好，难道不是因为喜欢我吗？你说什么？我对你好，是因为我欠阿深一条命，我的心里只有云芷。你给我出去！给我出去！阿沁，裴云芷，都是因为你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再回到阿沁身边。帮我办件事，事成之后，钱会打到你的卡上。学姐，我在门口等你。好，我还有5分钟。学姐，学姐，学姐你在哪儿？立刻调取门口所有监控，快！你是谁？哟，美人儿，终于醒了啊！你别过来！你给我吃了什么？当然是让你舒服的好东西。要不了多久，你就会求着我要你。你也别怪我，谁让雇主给的钱多，一定要让你身败名裂呀！你别过来！
裴云芷，你竟敢这样对我！阿金，你要去哪儿？裴云芷，等你被捉奸在床，我倒要看看阿进和沈慕白还要不要你这个贱人！你放开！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贱人，站住！你敢踹老子，找死！住手！滚！云芷，你怎么了？别碰我！云芷，云芷，你清醒一点，看清楚我是谁，我是风静啊，你老公啊！看清楚我是谁，我是风静啊，你老公啊！就是因为知道你是风静，所以我才叫你别碰我。好，我就不该多管闲事来帮你。你当初就是这么爬上沈慕白的床是吧？啊，就因为他是领空老板，有钱。我没有义务给你解释。是没义务，还是心虚？你就这么爱钱，居然为了钱什么事都做得出来？云芷，云芷，你中药了。我懂了，你是因为药才做出那种事的，对吗？你想干什么？风静，你放开我！我知道你难受，现在只有我能帮你，让我为你解毒，好吗？我不要你帮我，你想干什么？你放开我！你放开！你疯了？我没有，这个药效发作会一直折磨你，甚至会伤身体。现在除了我，谁还能救你？我们是夫妻，我帮你是天经地义啊！我们不是夫妻，我跟你已经离婚了，你现在多碰我一下，我都觉得恶心。云芷，其实我一直还爱着你，之前是我对不起你，我后悔了。如果能回到飞机失事那天，我一定选你。云芷，云芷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不，风静，你一句对不起就能抹消我这3年来所受的所有委屈、伤害和冷暴力吗？但我，云芷，就算你恨我，我也要先帮你解毒。你放心，我会好好对你的。放开他！学姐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没事，慕白，赶紧带我离开这里。不，裴云芷是我老婆，你不能带走她，她中药了，轮不到你一个外人插手。老婆，风静，你俩结婚3年，你有哪一天当她是你的老婆？你让她受尽了委屈，现在她不爱你了，你倒是想起当前你有个老婆了。慕白，走吧，别跟他浪费时间。还有，你要是真为她好，就别再纠缠了，赶紧把离婚协议签了，这是你能为她做最后的事。云芷，你真的要跟他走吗？慕白，还好你及时赶到。学姐，你很难受吧？我叫李医生。来不及了，慕白，帮
I've been thinking of it all week. Taste of salt and white, hands all over my mind and body. 你醒了，头还疼吗？慕白，我没事，谢谢你，慕白。昨晚我们……昨天你晕过去之后，医生就到了，我们什么也没发生。是爷爷，快进。喂，爷爷。小芷，你终于醒了。爷爷昨天接到慕白的电话，心都悬着。我已经让人去查，到底是谁给你下的药，感动我的小芷，必须让他付出代价。好了，不说这些不好的了。爷爷，给你带来个好消息，航空局3天后要办拍卖会，压轴的拍品是用001起航的机身外壳做的航模。那是奶奶当年第一次直飞的那辆飞机。对，这个航模对别人可能只有价值，但对我们家却是念想。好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把这件拍品拿下的。爷爷那天还有些事情要处理，到时候你和小沈先过去。裴爷放心，我一定照顾好学姐。快！一群废物，居然这样还能让他躲过一劫！老不死的，我才不当保姆伺候你！阿姨啊，我这怀孕了，医生说要我多休息，让然然给你做吧。妈，我这忙着没空啊，等哥回来给你点外卖啊。风然，我让你好好照顾妈，你就这么照顾的啊？还有这满地的垃圾，你都不知道收拾一下，你能不能懂点事啊？妈那么难伺候，之前这些都是裴云芷做的，而且家务也都是她做的，我哪会做这些？原来云芷为了这个家做了这么多。阿沁，你别气了，我给阿姨点了外卖。哥，你到底什么时候能回去上班啊？再这样下去，咱们家的存款就要花完了。我的禁飞令是裴总亲自下的，只有他才能解除。可我找过他几次，他都不肯见我。启航总裁姓裴，难道和裴云芷有什么关系啊？怎么可能？裴云芷要是跟裴总有关系的话，怎么可能心甘情愿在你家当3年保姆？也对。阿沁，3天后的航空局拍卖会上，有裴总想要得到的航模，只要我们拍下它送给裴总，那你一定能解除禁飞令。还是七七姐有办法，不像裴云芷那个扫把星，只会害我个禁飞。够了！不管用什么办法，这次一定要拿下这个航模。风然，这是我们最后的机会。为了拍下这个航模，我可是把风家所有资金都取了出来，你可不要给我捣乱。知道了。我去问一下，拍卖会多久开始？都怪裴云芷的贱人，害你们被禁飞。等会儿见到沈总，一定要跟他说实话，让他付出代价。学姐，那边有几个领空的合作商，我去一下，马上回来。去吧，我一个人可以的。怎么在这儿也能碰到他？真是阴魂不散。
我们一会儿要见裴总，要是让裴元芷知道了，会不会故意来捣乱？他休想！哼！裴元芷，你竟敢跟踪我们！跟踪？我倒是想问问，你们不是被禁飞了吗？怎么有钱来参加拍卖会呀？该不会是来凑热闹的吧？你，元芷，怎么一个人啊？沈总没在吗？哦，也对，沈总这样的人，要什么女人没有？对你呀，不过是图个新鲜罢了，腻了自然就丢了。活该！嫁进豪门的美梦破碎了吧？哼！啊，你来拍卖会，该不会是为了跟我哥和好？我告诉你啊，你就算跪下认错，我哥也不可能看你一眼。那他和孟七七可一定要锁死，千万别流入市场祸害别人。贱人，你说什么？你竟然敢打我！你敢打我！打你就打你，还要挑日子吗？裴元芷，你以为你是云英就可以这么嚣张？我看你这王牌机长的身份是睡出来的吧？下次再敢造谣，就不是一巴掌这么简单。我杀了你！住手！不是让你们别惹事，为什么要跟云芷动手？阿锦，我们就是跟云芷打了个招呼，他就动手打我们。哥，你看我们的脸都被他打成什么样子了，你一定要为我们做主啊！你们两个不去做演员，可真是可惜了。刚才你们咄咄逼人、空口造谣的时候，可不是现在这一副柔弱的样子。我们哪句话说错了？你要不是陪睡出来的，怎么还没跟我哥离婚，就这么快爬上沈总的床了？闭嘴！别在这丢脸了。拍卖会马上开始，我们走。各位嘉宾，接下来的这架航模由报废飞机的原始铁皮打造而成。这个铁皮来自于华国的第一位女飞行员驾驶的第一架飞机启航001。奶奶，这个承载了你和爷爷回忆的航模，我一定会带回家。奶奶，我长大也要像你一样当女飞行员。好，小芷，以后啊，奶奶就把这块陪伴奶奶航行一生的手表传给你，在你迷茫的时候帮你注入方向。这个航模纪念价值非比寻常，起拍价50万、100万、150万、200万。裴元芷，你非要跟我们作对吗？怎么，才区200万，你们就已经拿不出来了吗？元芷啊，你恶意竞价不是为了引起阿金的注意吧？你还真给风景脸上贴金啊！我又不是什么垃圾回收站。你说话别太难听了。哥，我们得喊高一点，他才会知难而退。400万，400万。裴元芷，就算你是王牌机长，又怎么样呢？你已经3年没工作了，你能拿出200万，已经是极限了吧？还敢跟我们抢？哼！600万！哇，600万！哇，你都被沈总抛弃了，哪来那么多钱啊？云芷，这个航模对我很重要，其他的我都可以给你，但唯独这个不行。你能不能别捣乱了？不好意思，这个航模我也很想要。 600万一次。哥，我们只有500万，真的要让给他吗？600万2次，600万我举报，他根本没有那么多钱，他就是来捣乱的。没错，
他不过是被我们封家抛弃的弃妇，不可能拿得出600万。我要求验资，我要求验资。不会真的是恶意定价吧？就这么一个小航模，他出600万？怎么，云芷妹妹不敢吗？我当然可以参与验资，但是我有个条件，如果我真的交得出600万，你们就立刻从我眼中消失。行，但你要是拿不出600万，就要给我们跪下磕头。我倒要看看你个弃妇能拿出什么家底儿。云芷，没必要为了赌一场气而为难自己。你资金不足，还恶意加价，主办方是可以起诉你的。我倒要看看，是我先被起诉，还是你们先滚出展会。验资需要点时间，请各位稍作休息。七七姐，这贱人这么淡定，该不会真从哪里弄到这么多钱吧？要是真被他抢走了，怎么办啊？放心，我有办法。哎，啊！女士，你需要添酒吗？谢谢。哎呀，对不起，女士，我带你去换衣服吧。好吧。请。好，谢谢。你干什么？放我出去！外面有人吗？放我出去！喂，慕白，我被人锁在女更衣室了。什么？学姐别担心，我马上过来。肯定是风染他们干的，想用这种办法拖住我，我不会让他们得逞的。裴小姐呢？验资结果出来了，她是不是根本就没钱？不，裴小姐的资产完全足够，并且远远超出了我们展会的标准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奇怪，裴小姐的卡还在这儿，这人呢？我看这张卡一定是她偷来的，然后怕主办方查到，所以提前跑了。阿信，我们现在最重要的是先拍下航模。云芷3分钟之内不回来的话，航模就会流拍，到时候我们就能拿下了。好，等拍卖结束，我再去找他。别耽误时间了，赶快拍卖吧。拍卖继续，裴小姐不在，那就从刚才出价400万的这位先生开始。400万1次，400万2次，400万3……等等。啊！等等，裴小姐，您刚刚去哪儿了？被一些不入流的人用一些不入流的手段拖住了，不过幸好我赶上了。云芷，你什么意思啊？风静，你别跟我演戏，你们做了什么你心里不清楚吗？你听我讲。哎，少在这里假惺惺。你要是真关心学姐，也不会让她被关在更衣室这么久。裴小姐，验资结果出来了，您完全有这个资质。既然如此，你们是不是该从这个会场滚出去了？云芷，你说话有必要这么难听吗？如果没有人出价高于600万，那这个航模最终归于裴小姐所有。恭喜裴小姐拍下这个航模，请跟着我到后台签署确认书。慕白，我先过去一下，你在这里等我。
裴元芷，你想引起阿进注意的目的已经达到了。这个航模对你来说没有任何意义，把它给我吧。孟七七，你脑子有病吧？我干嘛要花600万去引起风静的注意呀？他配吗？裴元芷，你是不是早就知道我们要把这个航模拍下来送给裴总，所以故意跟我们抢？他们居然是想把航模送给爷爷，难道是想讨好爷爷，帮他们解除禁飞？你们想要这个航模也可以，只要你们现在能交出600万，我就把它给你们。不过，我猜400万应该已经是你们的极限了吧？不然你们也不可能耍手段来拖住我。小冉，你别跟他废话，裴总马上就要到了，一定要把航模拿下。裴元芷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给我，不然我要你好看。就凭你，还威胁我？风然，给我松手！我警告你，这个航模对我来说很重要，出了什么问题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。我得不到的，你也别想要。学姐，小心！我的航模。你知道这个航模有多重要吗？你竟然把它摔坏了！不是我，是裴元芷自己非要抢才摔坏的，要怪就怪他。风然，你又给我闯祸！云芷，这个航模我会想办法赔给你的。你拿什么赔？你知不知道这是我奶奶留给我的？哼，裴元芷，你开什么玩笑？你奶奶这个模型明明是纪念华国第一个女机长的收藏品，哼！你想攀关系，想疯了？也对，那位女机长是裴总的爱人，你也姓裴，你不会以为你们是一家吧？她不是裴总的家人，难道你是？沈总，你就不用帮他说话了。他在我们家3年，从来就没见过他的家人，他就是一个无父无母的孤儿。谁说他没有家人？裴总，这是谁干的？这是启航001销毁前做的最后一个模型，是我和我妻子最后的纪念。裴总，这个模型我们本来是想拍下来送给您的，没想到被裴元芷弄坏了。你可千万不要放过他！你到现在还敢在这颠倒黑白？云芷的所有失误由我一人承担。你现在知道维护他了，那你结婚那3年干什么去了？您怎么知道？我当然知道，因为她是我孙女儿。怎么可能？她是启航的千金。现在开始后悔欺负学姐了？云芷，你是启航千金，为什么一直不告诉我？小芷不告诉你，都是为了维护你那可怜的自尊心。你以为你能够当上优秀机长，依靠的是你自己的能力吗？都是因为小芷，我才破格把你提拔为机长。对不起，云芷，我不知道，你竟然为我做了这么多事。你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？风静，我和你早就已经结束了。云芷，既然你是启航的千金，那我和阿金的禁飞令是你下的，对吗？你不能因为误会我们2个就公报私仇啊！什么公报私仇？分明是你违规出驾驶舱，不顾全组人的安全。如果不是我把飞机开过来，大家就都死了。是你！
裴云芷，你别在这里推卸责任，七七姐都已经跟我说过了，要不是你在飞机上刁难她，我哥也不会出飞机舱。事到如今，你们还敢污蔑小芷？正好，我这里有段监控，你们给我看清楚，到底是谁的责任？裴云芷，你还真不要脸啊！追阿健都追到这儿来了，你知不知道阿健非常嫌弃你身上那股味道，他根本就不想看到他昨天一个晚上都和我在一起，是吗？既然你这么想抢走风镜，那就送你了。站住！你不要以为你这样欲擒故纵，阿庆就会多看你一眼。哼！七七，你不是跟我说是云芷刁难了你吗？阿庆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担心你知道真相之后不要我了。我知道我错了。哎，你不是还要信他的鬼话吧？他做的坏事可不止一件，把人带上来。孟七七，这个人你应该很眼熟吧？我不认识。孟小姐，我可是拿了你的钱办事的，你现在怎么能说不认识我呢？七七，你老实告诉我，给云芷下药的人是不是你？不是我，阿庆，是他们一起合伙来诬陷我。你是了解我的，我怎么会做那些事情？手上可是有你的转账记录，别想赖到我一个人头上。我要是坐牢，你也跑不掉。孟七七，你还有什么狡辩的话，就留着跟警察说吧。阿庆，我都是因为太爱你了，我不想失去你。看在孩子的面子上，帮我跟云芷求求情。孟七七，你知不知道，当初要不是我赶到，云芷她就出事了。我知道错了，我肚子里的孩子是阿诗唯一的血脉了，他为了救你牺牲了，难道你要忘恩负义，不管我跟孩子了吗？他肚子里的孩子不是父亲的。阿深的钱我会用一辈子来还，但是你伤害云芷的事，只有云芷能决定怎么处理你。云芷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不好。你怎么处置我都行，但是孩子是无辜的呀，你也不想他生出来就是个孤儿吧？现在后悔有什么用？当初做这些坏事的时候，怎么就没有想过你的孩子？像你这样恶毒的人，根本就不配做一个母亲。孟七七，你就别道德绑架了。你确定你怀孕了？上次飞机事故，我为了查明事故原因，我查看了你们机组人员所有的体检报告，而你的体检报告显示你根本没有怀孕。孟七七，你到底还瞒了我多少事？阿庆，你听我解释。伤害我孙女儿，你下半辈子就在监狱里好好反省吧。哼！哥，真没想到七七姐居然是这种人。你不出声，差点把你给忘了。你损坏我的航模，说吧，打算怎么赔偿？哥，快救救我，我没钱。我这里只有500万，剩下的钱我会想办法还给你，你看可以吗？不可以，600万当场结清，否则我就报警。哥，我要是进局子，我后半辈子就毁了。你千万别报警！不报警可以，除非你现在就签离婚协议。
哥，我是你亲妹妹，我要是进局子了，妈会被气死的。好，我签。云芝，我一定会把你追回来的。你快走吧，无论站多久，小芷都不会见你的。我不会走的，我一定要等到小芷见我为止。唉，小芷，你真不打算见他一面吗？见面只会让他还对我心存希望。我不想再和他过多纠缠。唉，云芝，这是我给你准备的花，赶紧离开吧，别再来找我了。这是我给你准备的花，你放心，我以后会给你准备更多更好的玫瑰花。我玫瑰花过敏，喜欢玫瑰花的人从来都不是我。我玫瑰花过敏，喜欢玫瑰花的人从来都不是我。老公，你回来了。拿着吧，七七给你挑的。嫌弃就直说，我好不容易给你送次礼物，你什么表情啊？啊，没有，我很喜欢。阿静，其实我玫瑰过敏，我不想要就直说，真麻烦。对不起，但我发誓，我以后一定会记得你的每个喜好。不管你怎么弥补，我们都回不到过去了。他怎么来了？他发现自己3年来一直都在亏欠我，想弥补一下，让我跟他回去。那你会跟他回去吗？当然不会，我和他已经没有感情了，他现在做什么都于事无补。不提这些不开心的，我们去吃饭。我等了1天1夜，我们好好谈谈。不必了，我昨天已经跟你说得很清楚。没关系，你要是今天没空的话，等你哪天有空，就那天谈。学姐说了，不想和你谈。你让开！我跟云芷的事轮不到你管。你之前有3年时间好好和学姐说话，当时不珍惜，现在跑来纠缠，不觉得太晚了吗？你少教训我，这是我跟我老婆的事。方静，我再跟你说最后一次，我跟你之间没什么可说的。让开，别影响我们约会。云芷等我那么久，我一定会等到你回头的那一天的。来一份糖醋排骨。再来一个清蒸鲈鱼。好。啊，还有这芙蓉蛋。学姐，
你看看有没有想吃的。你别光点我爱吃的，你也点点你喜欢的菜。只要是学姐喜欢，我都喜欢。学姐，你先点菜，我出去一下，马上回来。嗯，好。风姐，你有完没完？我警告你，不要再跟着学姐了。我警告你，不要再跟着学姐了。我要是不答应呢？你这么着急，怎么怕我把她抢回来了？你还真是不知羞耻。麻烦你搞清楚，学姐现在是我的女朋友。那又如何？云芷是我的妻子，她爱了我3年，没有人会把她从我身边抢走。是前妻，学姐确实爱过你，可你非但不珍惜，还一次次的伤害她。她还因为你对孟七七的纵容，差点失去生命。你也知道，我们有3年的婚姻，我在她心里的地位，你永远都比不上。清醒点儿，你就是一个过去式，学姐以后的爱是属于我的，我不允许你在她面前惹她不高兴。你也不过是一个她的追求者，她或许现在对你有那么一丝新鲜感，但是相信我，她一定会回到我身边。既然你听不懂人话，那我就不跟你白费口舌了。着火了！云芷，学姐，着火了！快往外跑！别往里面跑，进去就是送死啊！学姐，我老婆在里面，学姐，别拦我！云芷，云芷，云芷，你在哪儿？云芷，我在这儿。Your tender lies gonna make me cry tonight. 我在这儿。 See the light, 어서 밤을 깨워내. 입술에 맺힌 더 깊은 마음이 더 깊은. 等一下，她肚子疼，先救她。可是这位女士头部受伤，出血严重，头部受伤严重的话会有生命危险。云芷，你怎么在这？阿姐，我怀孕了。我是启航2539的机长，七七肚子里的孩子要紧，先救她。对不起，云芷，我终于明白了你那天的感受。原来看着爱人抛下自己离开，这么痛苦。快，还有人在里面，救救他！哎，你醒了，还好隔壁病房的裴小姐在餐厅发现了你，让人救下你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裴小姐，快，还有人在里面，救救他！是云芷，她果然没有放弃我，她的心里还有我。遇到危险要找人求救，你怎么能自己冲进去呢？要是出事了怎么办？学姐，别生气了，这都小事儿，不碍事的。我不是生你的气，我只是内疚，你总是因为我受伤。学姐，你别自责了，我向你保证，以后一定注意安全。其实看到你平平安安的，这些小伤就不算什么了。云芷，你没事吧？让我看看。我没事。怎么可能没事？当时你在着火点附近，有没有被烧伤？真没事，是慕白及时把我救了出来，只是吸入了少量烟尘。真正烧伤的人是慕白。
谢谢你把我妻子救出，现在有我在，我能照顾你，安心吧。现在有我在，我能照顾好她，你安心吧。风静，我跟你已经没有关系了，你有什么立场说这样的话？麻烦你搞清楚，你们已经离婚了。要搞清楚立场的人是你，沈慕白。云芷，当时你冒着生命危险带人把我救了出来，你心里还是有我的，对吧？这些天，你只是在跟我赌气。风静，还要我说多少次？我已经不爱你了。当时无论在火场里的人是谁，我都会叫人去救，而且我根本就不知道里面的人是你。是，我承认我曾经确实很爱你，但这份爱早就在你对我一次次的伤害的过程中消磨殆尽了。云芷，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？我发誓，我会加倍对你好的。不能，因为我现在已经有喜欢的人，他让我知道，真正的爱不需要刻意的讨好。他知道顾虑我的心情，也知道我所有的喜好。这个人他是……恭喜新机试飞结束，裂空计划圆满成功。你俩配合这么默契，什么时候能让我们喝上你们的喜酒啊？那就看咱们云鹰队长给不给这个机会了。学姐，3年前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喜欢你了。本来想跟你表白，但你已经步入了婚姻。好在命运重新给了我一次机会，让我再次走到你身边，成为那个和你重新并肩作战的人。往后余生，我想成为你的依靠，永远照顾你。你愿意吗，云芷？我愿意。亲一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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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亲一个。